有人。妈，你还有5块钱吗？我哪有钱了？我在家里边藏的钱都让你爸给没收了。我就想买个笔记本，5块钱。哦，买本啊，买本那个。爸，我给你套出来了，我妈头发里还有5块钱呢。我这不来活了吗？我。妈，我问你个问题，我是冬天生的还是夏天生的？夏天。原来我爸说的都是真的，你真的不是我的亲妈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你的外套。哦。妈，你的鞋。哦。妈，你的包。哦。妈，还有啥？还有我呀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你是不是拿我存钱罐里边的零花钱了？我没拿。那这里边咋少100块钱呢？我就拿3。妈，好多评论都说你是咱们家地位最低的。我地位最低啊！哎，不是说别的啊，就在家吃饭就能看出来谁地位高谁地位低。而且你说这谁椅子？我爸的。这谁椅子？我的。哎，我就坐这儿吃，这回看出来了吗？妈，我爸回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你有没有关系特别好的异性朋友，就是纯友谊的那种？有啊。谁呀？你爸。原来你和我爸是朋友，那我亲爸是谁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妈，问你个问题，是不是近亲不可以结婚？那为啥我爸娶了我姥姥的女儿啊？哎呦我的妈！这是我跟你爸结婚时候的衣服，你看，这还这俩球，你知道这俩球是干啥的？这俩球，你说你经久，你看还这样。有人。行了。哎呀，又生气了。妈，你说人在最急眼的时候，是不是什么事都能做出来？你说对了。哎妈，那你帮我做一下这个数学题吧。哎妈，你用笔吗？用笔吗？不用，我这有，我这有。哎呦我的妈！救命！